中国著名学者、自由派知识分子徐有余去年底获得瑞典帕尔梅争取国际谅解和共同安全纪念基金会的人权奖——奥洛夫·帕尔梅奖。日前，他将全部奖金75,000美元（约合人民币45万元）悉数捐赠给天安门母亲群体，让他们转送给全国各地处于困境中的各家难属。天安门母亲群体周日发表关于接受徐有余先生转赠瑞典人权奖奖金的声明，其中提到对同胞能获此奖项感到自豪。而更令他们意外和感动的是，才从牢里取保候审出来不久的徐有余悉数捐赠奖金，这笔赠与对于难属群体来说是雪中送炭。而徐有余早前还曾多次捐助天安门母亲群体。天安门母亲代表尤维杰周一接受本台采访时称，徐先生是31号正式把他自己的想法对外发布的。在这之前，徐先生曾经跟丁老师做了一个承诺，当时丁老师也没有想到徐先生能这么做，非常感动。他很了不起，因为这个奖金应该是他本人受之无愧的，作为他个人和国家是可以对比起来，是两个不对我们的态度是两个不同的。尤维杰还表示，随着岁月的流逝，难属中的老父母均已步入晚年，疾病缠身，近几年来已有37位难友先后愤然离世，这笔赠与对于难属群体来说无疑是雪中送炭。尤维杰说，20多年了，我们一直在做这个难属群体的救助的工作吧。父亲母亲们他们年纪都大了，还有一些人是在农村，很多人身体都不太好。我们这个群体接受了世界上对我们的无私的帮助，在目前来讲的话，使我们能够更长远一些，能够把这个工作继续。一开始有很多人还是非常同情我们的群体的，那随着岁月的那过去，确实是我们的那资金呢越来越少了嘛。这个事情到现在一直没有解决，可能有些人已经把这件事情翻篇了，但是在这个时候，徐有余先生他能够自己所受的奖金捐给我们，也是表明了他对64的一真正的看法和他自己希望帮助到难属的一种心愿。据了解，现居北京的徐有余为中国自由派知识分子的领军人物之一。去年64/25周年前夕，因参加64纪念研讨会，被当局以寻衅滋事罪刑事拘押1个多月，后取保候审。他成为帕尔梅奖项1987年设立以来，继民运人士魏京生之后的第二位华人。前获奖者有捷克前总统哈维尔、缅甸民运领袖昂山素姬、联合国前秘书长安南等。此外，有媒体又从近日加拿大图书及档案馆解密的一批64文件中查找到一名20岁学生的证言，他目击了200名学生手挽手围着民主女神雕像高叫，我们不怕死，我们不怕为我们国家的将来付出年轻的鲜血。接着，坦克上的士兵一边高唱军歌3大纪律8项注意，一边用机枪向学生射击，以及坦克车曾在广场碾人及碾过尸体。对此，64学运参与者罗倩周一告诉本台记者，像中国当局一直对国内民众说谎话掩盖真相，当时开枪啊，包括那个坦克压人嘛，我们都亲眼看到的。我们当时在纪念碑前面，他一进去开枪，基本撤不出来了，就大开杀戒，坦克是横冲撞上。我们确实看了很多死了很多人，当时我也救助几个人。在64事件中，天安门广场究竟是否有军队开枪，有没有死人？长期以来，中国官方和学生对此各执一词。中国政府对外声称天安门没有死伤一个人，至今一直维持这种说法。但参与64镇压的前解放军戒严部队军官李晓明曾在纽约64纪念会上表明，亲眼目睹了高级将领抗拒进入天安门广场执行清场命令，经历了士兵向着群众疯狂扫射，以及有部队将士兵擦枪走火，误杀自己人，向上谎报为被暴徒杀害。以上是自由亚洲电台特约记者辛林的采访报道。